这里好多萝卜刀呀，可是我只有一个奥特勋章了，我也不知道我能买多少。托雷基亚叔叔，你看我这一个奥特勋章能买多少个萝卜刀呀？小赛罗，你就一个奥特勋章，这点钱还不够买萝卜刀？你看看你身上还有什么值钱的东西没有，如果拿出值钱的东西，我还考虑卖你一个。这可怎么办呀？现在大家都玩萝卜刀，就我没有，我只有把奥特能量球拿出来了。我看赛罗老爹暂时也不需要，我就先买一把萝卜刀，到时再给赛罗老爹收集光之能量。托雷基亚叔叔，你看我这个奥特能量球能不能买一把萝卜刀？哈哈哈，我就是等你把这个能量球拿出来，这个能量球可以买一把萝卜刀，以后你就是奥特小镇最帅的小孩了，赶快把萝卜刀拿走吧，以后他们都会和你玩的。于是小赛罗高兴地拿走了萝卜刀，他飞快地想去找他的小伙伴好好炫耀一下。这个小赛罗就是好骗，有了这个能量球，看我们怎么打败赛罗，我这就把它献给贝利亚大人，这次贝利亚大人一定能让我当二当家了。只见贝利亚不停地吸收着能量球里面光之能量，吸收完能量球的贝利亚居然变身了，还变得很帅。恭喜贝利亚大人，你终于获得了光之能量，我看那个赛罗肯定不是你的对手了，以后你就是光之国最强的人了，你看我是不是能当二当家了？托雷基亚，这次你干得不错，以后你就是二当家了，你们在这里等着我，我这就去把赛罗给抓回来。而在另外一边，小赛罗拿着新买的萝卜刀，正在给小奥特曼们一起玩耍，不停地炫耀着这把萝卜刀。你们这群小屁孩，让你们看看我是多么的强大，我这一招就能把赛罗打败，现在就让你们见识一下。此时的赛罗正在锻炼身体，突然贝利亚一个大招就把赛罗打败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谁有这么强大的力量？里面还蕴含着光之球的能量，难道光之球被人偷走了？我的能量不足了，我马上就要被黑化了。赛罗，你别跑了，你已经被我打成黑暗形态了，你就乖乖加入黑暗吧，我已经吸收了光之球的能量，你是打不过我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光之球不是在小赛罗那里吗？我只有用我最后的力量，赶快飞回去问问小赛罗怎么回事。小赛罗，我被贝利亚打成了黑暗形态，你赶快把光之球给我，再晚就来不及了。赛罗爸爸，对不起了，我为了买萝卜刀已经把光之球给了托雷基亚。哎呀，你糊涂呀小赛罗，现在我只能用奥特勋章来帮助我恢复了，不好，这点能量还不能帮助我恢复，这可怎么办呀？赛罗爸爸，你别担心，我这就把你帅照发出来，只要大家把光都给你，等你恢复了，我们就带帮助你的人去游乐场玩，你们愿意帮助赛罗吗？